来最后一件，我们要来看看这个。哇，我说真的，你这戴上去就是英国戴安娜王妃在世了，好不好？哎，而且她今天又穿蓝色的洋装，很优雅，很优雅，买的很好哈。人家说的海洋之心啊，是不是蓝色的？对。所以我说千玉他就是什么都要拥有，你知道吗？钻石也要，是，对不对？彩色宝石一定也要，而且要大的豪华款。对啊，这是豪华款，这够大。千玉，你爸爸是不是那个什么头目？不是啦，不是，不是，不是。你很有头目女儿的感觉，是不是？对啊，因为我觉得你是天上来的。你看他又会买东西，对啊，又会收东西，因为这个。这个物件就到天上来的了。来，这么厉害的天上来的，怎么来到你的身上来的？哦，这个是，其实我当初买这个单圈石的钻石项链的时候，其实是，我常几年前我都常出国嘛，都在工作啊，还没有疫情的时候。但其实这是不是我自己戴，我是买来送给妈妈的，是，对，母亲节送给妈妈，因为哦，这大手笔耶，对，不容易啊，对啊，因为她从小都带我很辛苦啊，我想说啊。我其实我每次赚钱，我记得我小时候第一次赚的钱买的东西是送给妈妈。像你刚刚前面有讲到你是单亲吗？对对，是妈妈照顾你长大。对，那时候我第一次送我妈的东西也是一个项链，但是没有很贵啦。是，但是我想说，等我有就是赚钱有能力的时候，我就买这个。然后其实那时候也是到台中的一个珠宝店，然后其实他们介绍说，既然要送给妈妈，那我们就要送给妈妈有感觉。那既然要送，就送有价值感的东西。有感觉，一拳打到这个，你看这个很有感觉，因为那么大，这多少克拉？你就知道你买的时候他有没有跟你讲？他是说大约好像30克拉吧。后面有克重量，30.82。哇，然后呢，他卖你多少？那应该有认识吧？有认识他，其实也就对，他想说，他说这个价钱你应该也可以了，可以接受。多少多少？我那时候买40万。40万？哎，你看他很孝顺哦，他帮自己买都是28、28。的钻石的项链手链，妈妈就大手笔一条给他40万。这你买多久了？开了这个那时候，他说疫情前，疫情之前，对对，应该也之前4、5年前。很明显的哈，这个疫情结束以后哈，开始有一种在慢慢蠢蠢欲动的那种大爆发。哇，这个买高级珠宝的人，这个不是络绎不绝了，但是真的。问的人很多很多，是，那几乎好的宝石，够大的，够漂亮的哈，然后就是稀有程度好的，都被买光了。对，那问题这些又有钱的人，他又不缺钱，他买了袋袋收起来，他不流出来。嗯，所以现在这种高档珠宝真的是价格高很多。是，所以说4、5年前那时候买。在高点还是其实还有那时候还没有疫情的时候，假如你有这个看这个新闻的话，你看这个香港珠宝展，这个在里面要看东西的人排到第5层了。那疫情后真的是这样子，对不对？买不到就是没办法进去啊，挤不进去啊。那你就知道哈，大陆的这个大量的这样子，哇，手伸进去就买。但是呢，我们台湾基本上来讲，就是说整个大环境来讲，还是属于慢慢在加温呐。所以现在基本上我所观察，刚才跟廖老师还聊了一下，就是那种很高档的、很漂亮的宝石，就上100万的，甚至1000万的，在这一阵子卖得非常多。但是那种几万块、10来万的，倒是不是乏人问津，就比较慢一点。那几十万这种？几十的这种，这个几十的哈，就看它的造型，看它的未来性。是，像这样单全石哈，就是真的非常有代，要够大。哦，这种东西不要买小小的，你买小小的哈，这颜色它蓝的跑不出来，对，紫色明显跑不出来，是，没有意思。就买的够大的，哎，所以你看，至少千玉他的这个投资观念是对的，送妈妈对够大，对，第一个有感吗？也有感觉，再来是它的行情可以维持住，对不对？还有够大，颜色出得来，对对对。我觉得这个我深具信心，为什么？因为我们刚刚建价到现在。除了还来不及见的，我们下次可以看之外，都是涨价的。最后这一个40万的入手，廖老师，你是看着我怎么了？我可以补充一下。可以。我告诉你，单全石的话就是买大，买颜色好，买切割漂亮。是。那我讲一个时事问题。最近呢，前两个礼拜出了两个银行，瑞士信贷，还有就是矽谷银行。是。
哎，出问题之后，这是全世界的问题，因为银行都会出问题了，代表说你的钱存在哪里都会有问题。哦，最近大家都在问高档货，哦，就是买珠宝的物件。是，哎，所以我看你今天这一个东西，嗯，我看好它了，是高档的，一定不是问题。天上来的价格是不是天价？我们来评估一下喽，请见价。68万5000元，哇，买越快赚越多，你恭喜，很不错，哇，大家也恭喜。像这样的单全是，那价格还不是最高了哈，大概评估一克拉大约在15000元，这个它在景气很好的时候，它到18000左右，但是呢，它你说好吗？它有一点点哈小小的这种漏光，哎呦，但是大。面很大，还是还 OK 的，所以我们经常选的时候，能够选稍微，在能够补强，或者您要 K 金的制作，可以把它补强，让火光更漂亮。嗯，但是还是 OK 的，就是那这个宝石大约就值45万，现在45万，所以你买的不贵。那这样这个台，这个像下面这个坠台，嗯，这是活动的，对，套链坠子是两件式的，是。那下面这个就已经超值12万。我不知道你对木雕居然也有收藏。其实我会收藏这个，其实是因为在因缘际会，因为我常常会出国去商演嘛，就是6年前的时候去福建，那个有一个台商，他就想说，哎，可不可以邀请千玉跟我合唱？那时候我就问一下经纪人说可以吗？他说如果你跟我合唱的话，我就送你一个宝物。嗯，我说什么宝物啊？那是德宝了。真的吗？你看这个观音的一个法像。哦，面相是真的。非常好，而且你看他眼神垂目。是，然后他手提的这个净瓶，你看到吗？对对对，有在这边。净瓶哈，然后他的衣褶哈，我们讲说这，因为你这是用粘土，可以把它拿起来。对对对对，这没有问题的哈。是，这个很内行的做法，你不要把它定了，这个就完了。对，这尊就完蛋了。嗯，那黄杨木其实是长得很慢的一种木头。嗯，那这个是刻没多久，所以你越放，对，它的颜色会越深。哦，那这个黄杨木是一个稀有木材，但是。重点，你这件东西，你有提到说是台商跟你送给你的，对他送我的，哇，那你这面子够大，而且这个是名家，雕刻家是名家，我不知道，你有看到他有款吗？哦，我没有，你没注意哈，对，我没注意在哪，那就不懂，我只是觉得就我很喜欢观音，因为他除了刻的法相，我们这样看哈，他这个衣帽哈，还有你看的眼神，他的这个璎珞，啊，这个璎珞，然后他的衣褶，啊，这就是我们讲的。北魏的一种刻法，啊，一种刻工衣褶，你看那个木头刻的像很柔软，嗯，是，这就是一个会刻的一个。这个人呢，你告诉我们是叫林建军，对，对吧？对，这个人很厉害哦，他是莆田人，年轻的哦，年轻的才1970几年而已，嗯，那他的雕刻呢，在去年啊，还获得闽，就是福建这一带8个工艺大师。其中之一，嗯，厉害，所以这是个厉害的。那你是证明他什么？他这边有个款，在哪？这有个款，啊，他写建军，哦，军有好小一个四方形，没有注意，真的军，他是写那个我军君主的军是啊，那他本名是军队的军，对对，军队军，军队的军啊。那你看他整个满弓哦，他连后面这个衣褶哈，对，都没有非常非常的精细。你看他的衣褶一件一件一片一片的，垂坠感都做出来了。然后他的站在这个啊，他们这上面的那个鱼，这个我们一般就讲说他的一个鱼波纹啊，嗯，你看他这个颜。也刻的这个工啊，对，深浅还有它的立体感都非常好，嗯，所以这件东西虽然他这个人台湾认识他不多，对，但在中国闽南一带，他算是新生代的一个雕刻家，是蛮好的。所以你唱一首歌，就有人送你一尊这个。所以突然好想会学唱歌。没有啊，刚刚有我们有那个老师说。你唱歌比较好赚，真的很好赚。哎，这一尊唱一首，陪他唱一首歌，这个太厉害，这个太厉害。我们来看看到底这一尊观音像啊，既然雕得这么好，又是出自名家之手，我们来了解一下到底它的价值多少，请见价。15万。哦，哇，恭喜恭喜！这礼物是比唱酬还好了吧？对，比唱酬还高。
我本来是估他大概10万块左右。对。但是林建军呢，在最近呢，他的东西开始在拍卖场嘛走红啊，所以他有类似大小的一件，已经拍了大概15万左右。哇！那这几年呢，我们在雕刻界又有一个新的方向，就是说，过去是黄杨木这种比较难得的木材，对。可是现在刻的更厉害，它用沉香。哦，沉香木刻，这一颗如果是沉香木，对，绝对是100万以上。不要刻都要那么贵，所以要如果有名家在刻的话，这不只是百万，而且未来的增值空间非常非常大。对，恭喜你，恭喜！这样的一件礼物，你看，感觉又可以帮忙祈福，你自己喜欢观音像啊，然后又是后来才知道，原来出自名家之手，然后再来刚讲完之后，你会觉得真的雕工非常的细腻，真的是一件很好的礼物。黄杨木真的是，他说千年难长黄杨木，对，一朝成器出世来。出世来哦，所以这个是非常难得的，因为黄杨木长得慢，那在台湾看到的黄杨木都是盆栽，哎，你要能够做雕刻的真的很少，随便你在网络上面，如果有人在上面卖那个黄杨木雕，随便一个，比如像这样的寿翁，对，都要16万，哇，这还不是名家的，对，你如果是内地的话，朱子长的那个黄杨木雕。一个的话，人民币可能40万。哇！那我可以有新专辑可以大卖，很重要哦。喜爱大寻宝家的观众粉丝们，我们有 YouTube 频道喽，只要在 YouTube 搜寻东风卫视，或是扫描下方的 QR code， 就可以收到最快最新的节目内容，还有更多网络独享的影片。方法也很简单，只要按下订阅，开启小铃铛，就可以收到我们最新的节目消息。也不要忘了分享给身边的好朋友哦。